节目还没开始前，请按下订阅键，打开小铃铛，就不会错过本频道的最新影片。谢谢。上课了。这个是有一个部分卖的话，也就是说，比如说，我算起来我一个月要增加2000，但是像刚才秀珍所说的，我不可能为了旅行而多至1年的嘛，你见到我的意思嘛？我还有其他东西的嘛？有没有可能我给我这个我1年平均这个月每个月要增加5000？ OK， 找出顾客需求你看几肤浅，又没有人认。OK， 所以很重要。第一个环节呢，因为我们时间真的有限我只有半个小时的时间，但是我要每一次都要提醒大家，一开始我们来这边创业的目的是什么？我们要2025年增加所有的技能或者是知识你没办法应用到的。OK， 所以我觉得做美丽乐最重要的就是你要。今天特地过来，今天过来美丽乐这里培训开会。现在全部放红色的妆谢谢公司送的新年礼盒。也谢谢领导们准备的晚餐。开吃了，现在9点了。晚上美丽乐公司也是很漂亮iMovement Cafe 刚刚就是在里面吃饭的，好漂亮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，回到家啦。
这个是今年拿到的第一份礼盒，就是美利乐公司送的礼盒。来，帮我拍一下。OK，开箱啊！来，拍上来。哇，很好哦。香皂。哇，一份年饼。还有哎呀，还有你的香皂来着。还有你哇，的妹妹不要拿，先不要拿。红包哎，红包， 3罐精油。那个推的。哇，公司真的是有心哦。放这边。拍好来。红包， lemon， 不用那么近的 ，orange 2个 ，lemon 1个哦。哇，这是精油来的。还有呢？还有哇，还有一个红包对啊。哇，这个红包漂亮，12年的红包。还有这个，哇，这个应该是香薰来的。这边拿。哎呀，刚好可以放房间哦，真的是太好了，真的是 very good 了。也是美丽乐的。哦，他送那个精油是可以招财的，爹爹，老板真的是有心的。他讲里面这什么？里面这一只大便，这怎么开啊？里面是大便。美美的礼盒变到成熟。哇，这样子。拿开好，现在把它妹妹不要讲话。拿着。啊，你看，为什么？肯定是。哇！不要乱拿。这是什么刷子？妹妹。哇，这个刚好放那个精油，真的是谢谢公司了。妹妹不要拿。美利乐公司的香精，这个叫什么啊？熏的，熏。叫什么了啊？香我都不懂薰。机乱讲。啊，香薰机，厉害吗？新年的第一份礼物，第一份礼盒，记在哇，这就是美丽乐送的啦。这个刚好可以用在房间，然后还有这个年饼，这个好最重要的就是这个还有送这个，你看，这个就是精油，它里面有那个 orange 的精油，可以招财的。没有送啊，给你拿呀。非常好，非常好，谢谢公司了。谢谢发财。全部拿出来。这是美丽的哪里 MABB， 是在吃。谢谢老板的用心。对齐。美丽丽。 The next day. 今天是周日了，昨天上了一天的课，收获满满。希望在2025年，在这一份事业上可以做得不错，前进起飞。好，那我给你们看一个东西哦，我家的外面种的这个富贵花，之前有虫子咬了，现在重新开花了。不过呢，很奇怪的，你们有看到这个吗？这不懂什么来的我，有谁知道啊？它长这样的我，类似2个角这样。应该是这样子的嘛，长出这样子啊，是什么问题呢？有些卖花的啊，知道这个富贵花，然后长这样子是什么问题吗？新年要到了，希望到时它会开出漂漂亮亮的花，是吧？红，那就很漂亮了。星期一就是明天就是大女儿的生日了，正式的那个阳历的生日。很快哦，一年又一年的过。今天又是1月12号了，非常的快。今天要做什么呢？今天有顾客的货要送，要去送一个顾客的货，在丹东 SPA 那里。送完过后呢，
不懂老婆有什么安排啦？今天完全听老婆安排。昨天上的课程真的是不错，学到蛮多东西的。当然，我们要做一个行业的话，必须要去了解所有的东西嘛，对吗？成为专家，然后就可以做得更好嘛。2 hours later. 下来当送货了，然后顺便过来这个小黑手工包店专卖店这里吃包，这间是出名的包啦。之前我的视频上面是有拍到的。那个巴士看到吗？坐巴士来吃啊。还要排队。你看那巴士。这刀啊！你看我这个把那个皮全部拆掉了，然后再吃，全部人吃包今天。沙妈夹包，吃包，然后我喝一杯咖啡冰，然后这是拿辣椒，一流的辣椒，这是我喜欢的。吃饱走人啊！现在过去情人桥那里跟他看一看。进来，外面很多车。新年即将到了，有处理这些礼盒的东西了。看这个几漂亮，12年大吉。还有这个元宝。哟，什么声音？2盒饼干。这个财神爷，这个应该是糖果来的。财源广进。还有2盒饼，2盒莲饼，就是一套了。当然还有贺年卡，还有红包。太棒了！你就坐在那里。老板，吃饭了，吃饭了。来，老板坐。黑黑的红吧，这是红吧，然后加一个姐妹。我什么红吧？
车子在放炮了。感谢收看，还没订阅的观众们，快去订阅哦！感谢一路支持我的观众们，谢谢你们，我会继续把视频做得更好。